下面染色，之前调一个赭石，我们染这个情景，加一点点墨，颜色是可以慢慢流动的。已经沾点点水，把花青加墨，也是调的像水一样的，在这个石头下面稍稍浸染一下。还是花青加墨和这个棕叶点染，能留一点这样的空。好，笔蘸点水，稍稍点一下。然后同样笔蘸点水，点一下。淡淡的，后面再画一点点树。加点水，点一下。还有一点点鹅黄，草帽画一下，颜色给它亮一点，跳一点。山青，浓浓的，点一下。一点点朱砂，也是浓浓的。好，前景的色就染完了，下面画冬景，染冬景。先调赭石，加一点点淡墨，染亮的部分。
笔尖沾点点水，来染一下。笔尖沾点点水。一条花青加淡墨，染这个山的深的部分。蘸水调一调，淡一点，再往下。蘸水，买一支干净的笔，蘸清水挤一下。等到没有干，挤一下。下面的树，这里用一个淡淡的花青，很淡的，稍稍染一下。你上面呼应一下。清水笔浸染一下，然后是瀑布，用小笔和淡淡的花青水稍稍染一下。这里稍稍画一下，很淡很淡的，要淡淡的花青，把树这里稍稍染一下。要这时加淡墨，要像水一样的往山亮的部分。一条花青，加一点墨。去成立。淡水，淡一点。换一支清水笔，浸染一下。花青，花青加墨，不晕散，轻轻照一下。
意识一下，然后画它的远山，笔尖调花青加淡墨，那笔后面是水，颜色也会淡一些。我们画一点点远山。